又一款免费的 i 漫画工具，它来了，只需要简单的一句话，就可以实现从脚本分镜到配音字幕的全流程自动操作，无需手动剪辑，就可以轻松做出专业的短片视频。如果有自己的脚本，可以直接选择创作；如果没有脚本的话，我们可以在这里输入提示词，让麦帮你扩写成短片脚本。比如说，我们输入末世凛冬，点击生成，我们只需要等待10几秒，麦就帮我们写好了分镜脚本。在这里可以选择一下画风，日漫、国风、古典水墨，或者是3D 卡通都是可以的。然后我们点击角色生成 ，Y 就会自动根据文案生成对应的人物。不满意还可以点击编辑进行调整。下面还有旁白和画面比例选择。生成好之后的画面也都是可以编辑的。都确定好之后，直接点击右上角的生成视频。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一下 BGM 以及这个爱运镜。当我们全部设置好之后呢，就可以点击右上角的导出了。就是这么一个效果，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我也给大家准备好了一份新手指南，里面有详细教程工具，我已经打包整理好。找不到的朋友，主页低调学习。